玉里有两名犯嫌看上了电缆里的铜，到了铁粪瀑布附近偷捡电缆，没想到才捡下一公斤，就被民众自组的巡守队发现，出动逮人。而其中一名犯嫌疑似遭到同伙抛弃，躲在树丛，最后还是被员警发现，全案依窃盗罪嫌移送地检署侦办。两名员警拿着手电筒盘查一名男子，因为他躲在树丛中，行迹相当可疑，而男子还试图狡辩。你怎么跑出来的？你怎么出来的？我走路啊。为什么走路出来？我没有怎样，走路不能走路出来。我没有怎样，不能走路出来。为什么藏在那边？对啊，你为什么藏那里？我看到摩托车啊。警方当场发现绳子以及电线剪锯，谎言被戳破，男子这下百口莫辩。两个男子晚上到铁粪瀑布附近偷捡电缆，才刚偷了一公斤就被当地巡守队发现，报警后也一路跟着。不过窃贼发现后，一人骑乘机车逃离，另一个躲进树丛，被之后赶到的员警当场逮到。经警方到达现场，查获邱姓现行犯一名及现场查获其他作案工具，警方将犯嫌带返所侦办。前案一窃盗现行犯移送花莲地方检察署，并调阅路口监视器查查有无其他共犯。本案为几名合作打击犯罪最佳典范，警方在此呼吁社区部落如有发现坏人坏事，请立即报案。最近金属原料价格上涨，电缆成为小小目标，多亏巡守队员机警发现有人窃取电缆，逮到了这个被同伙遗弃的小偷。不过目前警方也会根据监视器画面追查共犯下落。记者高双双玉振采访报道。